这个呢，我尝试了一下，想自己把这个隔热板给卸一下，然后现在出现一个问题就是，这螺丝啊，先是不是这叫什么来着？反正它先卡里边，然后它那个连接杆呢，在我取它的时候，哎，它掉里边了，它掉哪儿了呢？它好像掉这个风扇还是这个水箱，风扇水箱这下面，太尴尬了，我靠！有预约吗，老板？对，就是那个，没有预约，出去。我操！兄弟们哦，来活了！好大哥一来呀，就奔着后备箱去了啊！见过自带机油的，见过自带保险杠的，还头一回啊，有人自带3元催化。主要是大家看见没？哎，要不是他自己换不上去啊，哎，他都不带来的。还真是女怕嫁错郎啊，男怕入错行啊！这修理行业呀，哎，我看是完犊了。先拆个隔热板，哎，依稀能够看到好大哥残留在上面的套头。哎呀！你小子还想抢？那不给你手烫掉一层皮？15个，14，每汽车都15个。那么好，美系车上15的螺丝居多，它怎么可能出现14的呢？是不是被人动了？嘿嘿，这只是我的猜测啊。28岁的修理师傅干活是真利索啊，这护板啊自己就轻松拿下了。我在这瞅了半天呢，硬是没看到他那个接杆在哪，可能啊是颠着跑掉了。这把呀，好大哥真是得不偿失了。哎，自己啊没换明白，哎，而且啊损失2个工具。这个3元呢，马上就拿下来，咱们可以看看里边到底有没有货啊。瞅着像个老的，非常的开门啊。哎呀，这恐怕是让人头凉换柱了。皮毛是老的，里边是新的。咱先不管旧的，撇一边去，把新3元装上。但是他这个孔具啊，属实不太好装。哎，老头拿下来直接2锤的，他也不怕给砸坏了。哎，这眼砸的正好。有点说说还行啊，厉害！一下子就装上了。哎，我不是说3元装，我是说老头啊装上。按照以往的经验呢，装是能装上，但是你拧螺丝的时候啊，哎，麻烦事就来了。老头行了，螺丝拧2扣就开始往里打了啊，他也不怕撸了扣了。这可是修理行业的大忌啊，兄弟们。卸螺丝的时候可以打下来，哎，但是上螺丝的时候必须搞手拧上。老头是没吃过亏啊，有点飘了。Later， 口感不像你。照相机还没打车，看漏不漏呢？必须得打到听完了没问题再上。烦死了！你这看来好好的，怎么还打不着火了呢？你不会跟我说来的时候好好的吧？螺丝没上紧呢，啥螺丝？上面那螺丝。0.6。咱也不知道老头咋上的啊，这排管跟拖拉机似的。我说没上紧吧，他还跟我犟。那你上紧了，他怎么会漏气呢？卸下来的手腕一看，完了，兄弟们，一共3个螺丝撸了2，还有1个断了。我说啥来着？螺丝断了吧，撸了吧，没招啊！这时候就体现出了劳动人民的智慧了，只能给他配2螺丝了啊！好大哥看到这一幕啊，说了一句还好没自己动手换。别说是你了，老头干这么些年都马有失蹄了。我说好大哥，这车怎么老打不着呢？他这个灯啊一直常亮的。我说那你这车没电了怎么办呢？他说没事儿，我们学校啊那有个大下坡，我一般啊都喜欢停在坡上，下坡的时候直接刮打冲就行了。哎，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好了呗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经过老头啊严格的把控，哎，终于是装完事儿了。排气管呢是一点也不漏气了，哎，好大哥呀笑眯眯的走了。我刚回屋啊，就看着老头要把这个3元呢往后院拿。我说了，先放那，哎，你别这么着急，万一好大哥再回来呢，那多尴尬呀！好像显得我们没有见过世面似的。果不其然呢，好大哥都开出去1公里了，徒步回来的。你们猜猜，好大哥那个新的3元花多少钱买的？